很多创业者问我 ，AI 呢可以帮我写有转换力的销售文案吗？答案是可以，但是你要教它流程，因为销售的文案结构其实很简单，吸睛的开头，勾出创业者的痛点，提出解决方案，再呼吁行动。你可以直接这样说，请用直接强烈的语气对创业者写一段行销文案，开头呢用提问引起兴趣，中段呢再点出痛点，最后呢鼓励留言或直接报名。那 AI 马上就可以帮你组出一套销售力十足的脚本了。所以留言成交模板，我传一份标准结构给你套用。关注我，教你更多专业的 AI 知识。